在之前的文章中，井业史曾经分析过世界上地缘位置最差的国家是哪个。井业史的结论是乌克兰，很多人说蒙古才是地缘位置最差的国家。井业史认为很有道理，但是井业史认为蒙古相比于乌克兰还是好一些。因为首先蒙古比乌克兰面积大，乌克兰领土面积60万，而蒙古是157万平方公里，是乌克兰的 2.5 倍。其次，乌克兰横跨在东西阵营，被敌对的是利斯扯，而蒙古两侧在短时间内还不会出现严重对立，所以蒙古不会被强行撕裂。所以井业史的结论是乌克兰最差，其次是蒙古，也就是说蒙古的地缘位置也很差。很废话，我们看下蒙古的地理位置差在哪里。一，身处内陆，缺乏出海口。蒙古面积 156.65 万平方公里，面积排名为19位。但是这样一个面积较大的国家，却是一个真正的内陆国。虽然蒙古国也有海军，但那只是在内湖游弋的一艘小艇。海军编制为7人。从15世纪大航海时代开始，世界经济重心逐渐从大陆转向海洋，陆上丝绸之路也随之衰落。在这样的背景下，临近海洋成为一地经济崛起的关键因素。纽约、圣保罗、上海、东京等都成为本国经济最发达的地区。但是蒙古就是没有海，唯一带海的地方是瀚海，沙漠的意思。没有海洋不仅意味着蒙古不能借助海洋的区域优势起步，更意味着蒙古没有对外贸易的港口。要知道，当下全世界主要交通运输方式是铁路和水运，而水运的运量比铁路更大。这是蒙古的痛，因为没有港口，所以蒙古只能借助我国的天津港，作为蒙古对外贸易的中转港。历史无数次告诉我们，受制于人就要养人鼻息，因为一旦人家不高兴，自己分分钟完蛋。二，远离海洋且海拔高，环境恶劣。其实没有港口什么的都不是最重要的，毕竟内陆国多了，要是没有海洋就活不了，那么瑞士就没有理由那么富。蒙古的劣势就在于不仅身处内陆，海拔还高，气候还干旱，这就类似于一个人不仅穷还长得丑，而且还残疾，那才真的是人间悲剧。我们知道我国的北方，包括华北平原、黄土高原、内蒙古高原以及东北平原，都是温带季风气候，气候相对湿润。从东向西，随着距离海洋距离的增加，水汽越来越难以到达，这就导致蒙古更加干旱。400毫米等降水量线从我国的大兴安岭和内蒙高原内部穿过，400毫米等降水量线是气候干旱和湿热的分界线，这就意味着蒙古全境都处于干旱和半干旱的环境中。按说蒙古距离海洋也不是很远，像黄土高原西部距离海洋的距离比蒙古远多了，但是气候还是那么湿润。之所以会出现这样的情况，是因为蒙古海拔较高，平均海拔1580米。要知道海拔平均每升高100米，温度下降 0.6 度，这就意味着蒙古高原的温度比同纬度的中亚和东北地区低9度左右。在夏天，这样的海拔可以说是非常凉爽了，但是在冬天，这样的温度简直不要太感人。因为温度低，因此在蒙古高原形成蒙古高压，这是我们和西北风的主要来源。这样的稳定绝对不能说好。三，纬度偏高，不具备自给自足的能力。我国一向重视农业的发展，这是因为农业是国家之本，一旦粮食生产被人卡脖子，那就是要了命了，肚子都填不饱还谈什么发展。所以粮食能不能自给是一个国家发展的先决条件。但是蒙古国从苏联解体后，基本就是饥一顿饱一顿了。为啥呢？除了没有了苏联这个靠山，更重要的在于人口的疯狂增长，导致生态环境遭到毁灭性破坏。虽然只有300万人口，
但是对于脆弱的蒙古高原，这已经是很大的负担。我们上文讲到，蒙古身处内陆以及海拔较高，导致蒙古气候干旱，这是蒙古发展农业的劣势条件。除了这些，蒙古的纬度相对偏高。在之前的文章中，景业史曾经分析过巴西经济发展的阻碍因素，因为巴西的纬度低，所以砖红壤广布，所以土壤贫瘠。按说纬度越高，养分流失越少，应该越肥沃。但是蒙古最大的劣势就是纬度不高不低，蒙古的土壤是棕盖土，这种土壤颜色以棕色为主，土壤呈碱性反应，地面普遍多砾石和沙。这也就是说，蒙古的土壤不能发展农业，除了放养放牛，真的没有其他发展机会。而一旦放的羊多了，草场就会退化，草场退化就更养活不了那么多人口，恶性循环不断发展。我是静夜史，期待您的关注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